大哥，哎，大哥您好，红娘甜甜，哎呦绊了一下啊。宋祥全55岁，离异，有双保，住房面积57平米。大哥，我看有点紧张啊。啊？紧张啥呀？没经历过这事儿，没经历过这事头一次。正常啊，那紧张正常。这么的，咱那个溜达溜达，完了你也这缓解缓解紧张。你带我看看你这屋。宋大哥这房子是去年新买的，刚住进来1个多月，打理得非常干净整洁。这是小屋，这是大屋。这是小屋，这是大屋。你住哪儿啊？我住小屋。啊，那这个屋呢？空啊，始终搬了1个多月了，这屋始终我没住过。这屋多好啊，又宽敞亮，你咋不住这屋呢？我愿意住那屋。咋的呢？床太远，我们在床上，我们的床都全是木板床，所以吧，就是睡习惯了，硬好。宋大哥跟红娘说呀，他睡不惯家里的软床，所以平时都是睡在次卧的榻榻米上。当然，这个习惯和他的工作环境有着很大的关系。大哥，你啥工作呀？水手长嘛，我就负责甲板这一块。客轮它那个甲板上整理什么毛料了，什么乱糟的，缆绳了，负责这一块的。具体的整理啥呀？船靠港了，抛锚，打缆绳，系缆绳，这都是我们的活。宋大哥现在在威海的一家海上运输公司工作，作为一名水手长，他带领着70多位水手，负责甲板上各种设备的日常维护。听宋大哥介绍完他的工作内容，我们的红娘又开始好奇起宋大哥的工作环境，也就是承载了他工作和生活的那条船。船多大呀？30万吨级的货轮，它能拉30万吨货。船上有多少人呢？166个工作人员。30万吨级的货轮就好像是一栋大楼横着摆在海洋里一样，可以装成千上万个集装箱。宋大哥说，他们平时呢都是在船上集中工作，每年都是工作7个月左右，再休上5个月左右的假。现在他就是休假状态。在这儿干了多长时间了？我带带拉拉的干有10年吧。都干10年了。啊，工资待遇好吗？工资高。工资高到啥样啊？最高的时候达到2万多1个月呀。那最低的时候呢？最低的时候也不低于1万。休假的时候给多少钱1个月？4000块钱。俗话说，世上最苦的3件事，行船、打铁、磨豆腐，可见海员工作的辛苦。宋大哥说，这高薪可不是白拿的。虽然现在科技进步，水手这一行没有那么辛苦了，可是也存在着一定的危险性。这个工作吧，是有一定风险的。咋啊？就是一不小心就容易就是把命就丢掉了。咋有风险呢？有风险。你像海上遇上台风了，大浪往上拱，我曾经就让那个海浪打到海里去了，完了就一个回旋浪给我拖回船上了。那你寻思那功劲儿，当时是不觉得害怕，过后了后怕那都是。那是啥时候给你卷到海里呢？那是我上船第3年的时候。宋大哥只有1个儿子，去年成了家。现在宋大哥没有了任何负担，也有自己的房子和存款，生活也算是不错了。可为什么55岁的他还要选择在船上继续工作呢？我就是寻思吧，不管是为了自己还是为了另一半，就想多挣点钱，到晚年时候啊，最起码的生活能宽裕一些。我退休能开，我是社保是自己交的。我从气场吧，气场给我交了24年。完了，我那个接他2004年接那个气场那个社保，我也接着交的，能开3000多块钱吧。啊，那你打算干到啥时候啊？干到退休啊？干退休呗。宋大哥原来是长春一汽的职工，自从10年前他被单位买断以后啊，就开始了海上工作。宋大哥平时没有什么兴趣爱好，一个人也待不住，所以就等到能开退休金的时候再停止工作。当然了，也是想给自己多攒点过河钱。了解完宋大哥的工作之后，红娘又跟宋大哥聊起了他的婚姻情况。离婚。离婚呐？为啥离婚呢？当时感情就不和嘛。2000年，宋大哥结束了和前妻10几年的感情，选择了离婚。关于离婚的原因，宋大哥不愿多谈。
离婚后将近20年，宋大哥都没有再找过伴儿，直到去年他经人介绍，终于交了一个女朋友。是他妹妹给我介绍的，介绍的，完了我也不知道他有病啊，他也没说呀。他以前是胃癌动过手术，完了后完了胃癌又复发了，后期的他瘫痪了。我有好多同学都劝我，你赶紧离开他吧。因为吧，他身体好的时候对我不错。完了那个，我也没离开他，我一直伺候他到死，到火化完尸体，完了那骨科存放到朝阳沟，完我就回来了。两人从认识到送女方过世，宋大哥总共和女方接触了11个月。虽然对方隐瞒了病情，可是宋大哥没有埋怨，他做到了无愧于心，所以也不觉得遗憾。宋大哥说，经过了这一次他更觉得晚年需要有一个人陪伴他一起走下去。我今天找一个吧，有文化的，素质高的，干净利索，会过日子就行。听完了宋大哥的话红娘的心里多多少少算是有了一点谱，于是就找到了同样没有生活负担、过日子仔细的金大姐，不知道他们会不会有成为伴侣的缘分呢？哎，大姐，哎呀，门都开了。你好，红娘爹爹，谢谢你啊。金燕55岁，离异，有双宝，住房面积56平米。妈，大姐这屋子收拾的立正啊！我平时也就自己。这一进屋来是客厅加厨房。对，我的面积也不大。多大呀，房子？56。这是还蒙上了？怕落灰吗？怕落灰。它是灶台怕落灰都给蒙上了。做完我就给它蒙上了。这样看着好一点。你就说大姐干不干净吧？这灶台上都这么干净，啥灰呀、什么这油啊，啥都没有。这是吸烟机吗？这油烟机这都我自己擦的。油烟机都这么干净，这么亮堂，好像新的没用过似的。10多年了呗，09年买的。那你每次做饭的时间不长，你收拾这些东西时间也挺长吧？对。这一进金大姐的门，红娘就发现金大姐是真干净啊，家里这卫生收拾的那真叫一尘不染。带着红娘参观了自己的房子之后，金大姐主动坐下来和红娘聊起了工作的事情。大姐，那你是那个之前在哪上班？我之前在那会儿那什么嘛，174环那个零件厂。在那干多少年？库房啊，我在库房，在后房。好像也有7、8年吧。干7、8年，交了这个社保跟医保啥的吗？医保就是社区医保，社保我自己交的。今年11月份办退休。那退的话能开多少钱呢？就开1100-1200那样子。金大姐没有单位，是自己交的劳保。金大姐说了，虽然这退休金开的不多，但总归这晚年是有个保障了。接着和红娘逐渐熟络起来的金大姐打开了话匣子，说起了自己的感情。我家孩子5岁，我俩是离的，我俩就是见面到结婚也就3个月吧。那咋这么快就结婚了呢？那时候吧也年龄小，考虑不了那么多。金大姐说，那个时候讲究父母之命、媒妁之言，自己对婚姻没有什么概念，稀里糊涂的就结了婚。结婚后也一直不太顺心，所以在1995年的时候，金大姐终于提出了离婚。离婚是我提出来的。就是孩子大了，上幼儿园，我想出去上班，他不愿意让我出去。完了他呢还就是挣不来那钱，所以我就一气之下，反正跟他说心里话也没啥感情，也没有那个什么爱情啥的。据金大姐回忆，她怀了孩子后就没有再上班了，可是前夫又赚不回来钱，家里的生活比较困难。更重要的是，无论从前还是现在，她从来在前夫的身上没看到责任心3个字。他那人吧，就是没有责任心吧，我就这么说。我们家孩子这些年都是我带着，他也不管，就是抚养费他给了，好像给5年，一直到现在他从来20多年不联系了。这些年我俩也不联系，跟孩子也不联系。我姑娘上学、参加工作、结婚，他都一个电话都不打。离婚26年，因为一个人带着女儿生活，所以金大姐一直没有再找伴。直到去年女儿结婚了，金大姐才开始考虑自己今后的生活。大姐，那你再找，你想找个啥样的？我想找一个他能多包容我一点的，
有责任心的。金大姐过去的日子里从来没有感受到丈夫的疼爱，而宋大哥呢，却能一直照顾着当时隐瞒了病情的女朋友。这份责任和担当，不正是金大姐所需要的吗？哎呦，哎呀，这门都打开了，大姐。哎，好了，上来了啊，走，进吧，就这么进就行。进吧，进吧，不用换。这么的，你俩那个相互介绍一下。啊，你好。我姓宋，叫宋向全。我叫金燕。你好嘞。上我家了，我得主动点。是。哎呀，这个楼梯高，得给大哥爬的呼哧带喘。对大姐这个第一印象咋样？印象还行。咋还行呢？瞅这人吧，是个本分。没有眼缘。为啥呀？就是他身高和他的那个外貌，对我来说，我没有心动的感觉。是男的，一个是不显个儿，另外对男的不显个儿。到岁数可能会稍微对。刚一见面，别总抓着眼缘这俩字不放。我明白。你得考虑啥？要考虑两个人的三观呐，这个生活方式啊，然后还有更深层次的东西合不合适，是不是啊？这刚一见面啊，金大姐就和红娘表示她对宋大哥没有眼缘，可是宋大哥却对金大姐挺有好感的，于是他主动介绍起了自己的情况。我介绍一下自己啊，我一个儿子结婚了，就是自己独立了。我没有什么负担，我也没有经济上的那些外债什么乱糟都没有。我那本人呢就会抽烟，不会喝酒，也不会打麻将。他抽烟。他抽烟。抽烟呢？他没发现他烟味可大了。我一闻那烟味都头疼。不少抽烟。大哥抽烟这一点，大姐不。抽烟可以戒，我也曾经想过戒过烟。戒烟这事儿，那你到底咋想的？你是想戒不想戒呀？想戒，戒烟对身体好。戒烟挺好的，对他身体也挺好的呀。这宋大哥主动出击，本想为自己赢得一些好感，没想到却因为吸烟这事儿差点弄巧成拙了。不过幸好宋大哥有戒烟的想法，所以这事儿啊也就过去了。接着金大姐又主动开口问起了宋大哥会不会做饭。你会不会做饭呢？我会焖饭，但是我炒菜炒的不好。你要说做什么酱鸡翅啦，酱鸡手了，反正酱的行。你做鱼饭也行，就是炒毛菜不行。那说明你不爱吃青菜，说明你爱吃肉。对。但是我做青菜可以，我喜欢吃青菜啊、水果啊这方面。我平时很少吃肉，我要馋了吃，不馋我不吃。他会做他自己吃的那个肉，他喜欢吃肉，所以我俩这个方面也是。入乡随俗嘛。咋的？谁随谁呀？那得呀。我随他们，那吃青菜有好处。很明显啊，因为眼缘没达标，所以金大姐看到的都是宋大哥的不好。宋大哥呢也看出来了，但是啊，他并不想放弃，反而想再为自己争取。我不管钱，就是我到时候退休把工资卡交给你，至于你咋支配那是你的事儿，大事儿咱坐下商量，小事儿你说了就算。这块你满意吗？就如果还行，退休金是这样的，还行。既然说俩人生活在一起了，都互相拿出诚意了。我跟我前妻结那时候没离婚前，我也是工资卡全交他。看来呀，这宋大哥是实心实意想要把退休金都交给金大姐打理呀。金大姐呢也感受到了宋大哥的真心。其实我也不愿意操心。你就是我花，我冲你要就行了。哎呀，实际我还真不喜欢那事儿的，我就喜欢把钱交给你，你愿意咋支配咋支配。他人确实挺好的，能挺诚心的说的，吼在一起的把工资卡给你，太少了。这个要交工资卡，那个还不接工资卡，那这工资卡咋整啊？咱也不能搁我这儿吧。很多人再婚都会因为经济的问题产生分歧。当宋大哥主动提出工资上交，这让金大姐的心里对他产生了很大的改观。于是啊，她主动问起了宋大哥的工作。啥工作呀？我也是给私企打工，就是说呢远洋，在船上，船上就是说水手这一块吧，甲板这一块都归我管。那你那工作一月多钱呢？在船上工作的时候是1万多。
不工作的时候也就是3、4千。他这个年龄，你要在，咱们这块打工，他就是保洁或是打更，一个月也就2、3千块钱，他这都1万多呢，多少倍呢？聊起了宋大哥的工作，金大姐表示呀，她对宋大哥的收入挺满意的。那么，她对宋大哥的好感度会一直升高吗？广告回来，相亲继续。这金大姐因为对宋大哥的第一印象不太满意，所以就聊什么都不太上心。可是宋大哥却一直都在为自己争取，这功夫不负有心人呀。经过逐渐的了解之后，金大姐还真对宋大哥产生了改观。那么接下来他们的相亲又会如何发展呢？反正我现在吧，就是说呢，暂时呢，就是说是我得等到退休以后，如果就说是有缘分退休以后咱要走在一起，但是说呢，我现在必须得工作。那说等到退休以后是啥意思呀？我是这个意思咱俩加个微信，我答应你，我休假的时候呢可以过来看你。就是虽然说你现在得上班，但是这2个人的相处的方式你现在想好了，就是不能在一块儿的时候就先电话联系着，先处着。对呀。然后就是你休假了就回来看大姐。然后等退休以后了，2个人再说往一起这个结合的事儿，是这意思哈？对。我想找过日子呢，天天在我身边的我俩那种的，相依相伴。他还做不到，现在他不还得2年吗？我为了干了2年嘛，就是为了自己另一半晚年生活能好过一点。你说我为他放弃整片森林，值吗？那值不值我不知道啊，那值不值这个东西得在你心中看你咋衡量啊。因为吧，在地方一下挣好几万块钱，太费劲，几乎就是像我这个年龄段不可能的事情。我等不了他，我好像等不了你，因为我说的我现在吧，我想找一个就能跟我在一起共同生活的，家里有个啥事儿啥的，他能给我出个主意跟我俩去办办啥的。你一出去就好几个月不回来，我接受不了。我觉得咱俩做朋友吧，做朋友。觉得你们俩还是有一些才合适。行，那就是不能在一起的话，交个朋友也挺好的。就是但是也希望你们俩能够理解彼此的这个想法跟做法金大姐说，这宋大哥是真挺不错的，钱赚得多，人又有责任感，越了解就越觉得这个人值得托付。可是呢，到了这个岁数了，他就想找个伴儿。老伴儿吗？不在身边，这咋能叫伴儿呢？大姐说，2个人不能朝夕相处，那就失去了找伴儿的意义了。钱挣得再多，也就只是个数字而已。大姐的这个看法宋大哥也挺理解的。那告别了金大姐之后呢，红娘又给宋大哥介绍了杨继红，杨大姐。红娘甜甜，你好，辛苦你了。辛苦啥呀？杨继红53岁，丧偶，住房面积50平米，公租房。杨大姐是个女强人，做过很多种买卖，开过出租车，干过饭店，倒腾过二手旧物，也卖过熟食。老伴去世3年后，她登上了我们原来不晚的节目。可是那一次，她并没有找到自己的真爱。你上过一次我们节目是不是？对。上一次相亲成没成功？没成功。咋的呢？人家我俩就刚唠了，能有个3、2句话吧。他的意思说的用医保的事儿，我不有是社区不医保吗？他想要一市医保的，我寻思别往下走了，走也没什么太大用处，就这样我就没走。杨大姐说上一次相亲，因为自己没有医保，她感受到了对方的犹豫，所以2个人就没有选择继续走下去。那么再一次来到原来不晚，杨大姐会提出什么样的择偶要求呢？对方的身体好，得有个劳保因为我没有医保，没有劳保，我得需要对方得有。虽然我现在能挣一个自己的生活费啥的，他那边多少还得我俩这样不是到老了有个宽松一些吗？杨大姐这择偶要求不高，宋大哥呢也刚好都符合。那么他们2个人会不会成为彼此晚年的依靠呢？大哥。来了你好，进屋来姐，你俩先做一个自我介绍，互相介绍一下。你好，我姓杨，我叫小红，小名叫我姓宋，我叫宋向全儿。来坐着吧，来喝水。
哎，好，谢谢。你对大姐第一印象咋样？印象还是行，有心动感觉了。演员这关没过去，差在哪儿了？演员？就不是我想象当中的人。你想象当中是啥样的？我想象中虽然是年龄大一点的，我寻思最起码他得比我高点哈，和蔼可亲的面孔。但是他给我的不是和蔼可亲的面孔，就好像是这个人特别生硬的面孔。第一次听到这个词儿形容一个人。这一见面，宋大哥就说呀，对杨大姐有了心动的感觉。可是杨大姐却觉得宋大哥不符合她的想象。那么在接下来的相处中，杨大姐的想法会发生改变吗？那个你是哪个地方退休的？我没上过班，做买卖了。我始终就跟我家小孩他爸在一起，打理一点小生意。我没有劳保，没有医保，都得靠自己去赚。我就这条件。我也没什么太那啥，但是我希望对方肯定是，那我想找肯定得找对方好一些，得比我强呢。钱对我来说就是个数字而已。其实我嘛不在乎医保和那个劳保。杨大姐上一次的相亲就是因为自己没有省市职工医保被拒绝了。所以啊，这也是她再次相亲最在意的事儿。这一次，宋大哥说出不在意，杨大姐的心里偷偷的给宋大哥加了不少分儿。眼看着杨大姐的态度有所缓和，宋大哥决定趁热打铁。于是啊，他和杨大姐说起了对于未来的规划。就是说啥呢？就是说，咱俩要是有缘分走在一起哈，反正吧，日子咋过呢？我是不把钱儿。将来我退休有工资卡。我就把工资卡交到你手里头，你自己吧，就掂着这一个月生活费怎么安置，怎么安排。我还真不喜欢经过钱，这个多了少了的。但是我这人吧不斤斤计较，我从来就是我把钱交给你了，我问他这钱你都干啥去了，我不问。就是说呢，回家对不对？能吃上热饭，对不对？这个满足了，这是有家了，能感受到家的温暖就可以了。这句话我听得挺舒服的。真心的，我从哪上班我就没经过钱。他是把工资卡交给我了，他信任我，挺男人的，可能也许让我挺舒服的。那你是上班的，有单位？现在就属于给个人打工。以前在长春一汽工作了。工作了24年，汽车厂效益不好，我就买断了。买断了以后，我就去南方打工去了。现在那个意思就现在还是在那个没退休当中。对，我还有2年。没到年龄。整整还有2年退休。我在海上呢，还接着工作，海上工资高。我是准备吧，就是说干到那个退休。问题他总出海。干2年也不是说就是一直不回来，然后也不是一直这个说2个人不能说在一块沟通。可以回来。异地恋的事挺累。如果说一点谱没有，我就不给你介绍了，对吧？我的想法是啥呢？就是比如说你俩可以就是2个人先接触着，先联系着，然后就是也不是说非得在一起，咱俩就是面对面看清楚的人。现在网络很发达，每天聊聊视频通话呀什么的，就是也能交流感情，你也能看清楚这个人。其实，因为人与人之间就在于这种沟通和交流。2个人觉得不合适，那好，彼此不浪费时间。但如果觉得2个人还可以，能继续往下走的话，然后这个时间一点点过去，他也回来了。这个事儿吧，我只能说是。他先干着，我俩先了解着，我俩要是有缘分的话，也许这一块我能包容呢。从没有眼缘到愿意尝试和包容异地恋，这杨大姐的态度确实发生了很大的转变。看来呀，这俩人有戏。那么事情的发展会这么顺利吗？广告回来，相亲继续。杨大姐上一次相亲的时候，因为自己没有省市职工医保被拒绝了，所以呀，当听到宋大哥不介意这个问题的时候，她也对宋大哥产生了很大的好感。那么2个人到底能不能顺利的在一起呢？哎呀，
我就讨厌啥呢？女人打麻将，就成有成有不回家，一生气吧，有啥事儿呢，不当面说出来，冷战。大姐笑了，啥意思呀？你打麻将？问题我就打麻将。我不提倡那个打麻将。大姐打麻将，成天成宿打吗？我倒不成天成宿打，那邻里处好，你说的，你看3缺1打一圈，玩一会儿，那你肯定是介意的，是吧？我前妻就是这那是邻居3缺1，打个电话滋儿就起来了，拿我半夜都去，你知不知道？我就因为这事离的婚，知道吗？因为我寻思我就这么一个最好的爱好，我寻思你不能剥夺我，我就是这个意思。不用是这么太表达，我看大哥也挺为难的，好像。原先吧，我在那个我家前他爸活着的时候吧，我不做买卖，回去以后都收拾完的时候，我家邻居张我，他想打八圈，打八圈吧。我用这事我俩总干仗，知道吧？所以他这么一说，我心里这个结后来就想起来了，揪起来了。我就怕出现以前的那种症状。你要说是为难呢，咱俩就先了解了解，要觉得行，能想开了，咱就往前迈一步，行吧？行，咱俩先从朋友做起。对，先从朋友做起，行吧，甜甜？啊，行，先从朋友做起，都了解了，都互相了解对方的人品了，认可了啥的，然后再往前迈这一步。对。既然你们俩决定说当个朋友，那也挺好的。第一呢，多条朋友多条路；第二呢，咱们当朋友，如果以后还有可能再往前进一步，那也更好，是不是？对对对。行。